这里就明显看到有2个凸起来的点点。Hello， 观众大家好，我是阿万威尔姐夫。Meta Quest 3除了是一台 VR 游戏机，可以让玩家在全沉浸的虚拟环境下玩游戏，其实也跟 Apple Vision Pro 一样，具备彩色透视功能，可以透过机身上的摄像头在 VR 里看到真实世界，也可以把虚拟物件出现在现实环境里，我统称为 Mixed Reality 混合现实。那么在 Quest 3上的 ML 应用，除了可以跟人玩乒乓球、拼立体模型和学习弹琴以外，还可以做什么呢？今天这支视频我会分享几个在 Meta Quest 3和 Apple Vision Pro 上挺有趣的 ML 体验，探索一下混合现实的可能性，看能不能让你的设备没那么容易去灰。Pencil 是一款还在早期开发阶段的 Quest 3应用，只要把手柄横着作为指针放在纸上，就可以定位到现实中的纸，并且把草稿浮现在上面。带着头显就可以用纸和笔学画画，只是口讲并不能很直观看到效果。直接演示一下吧。可以看到它这个已经帮我对齐我的纸张了，挺准确咯。我这个是 A4 的纸，然后 keep this area clear。他就说把这个弯回这个蓝色框框要空的。那我们开始吧，学一下画画。先学画这个 Leo 吧。现在我的纸上面就浮现了这个底稿，按住这个来调它的透明度。例如我大概想这样吧。我想淡淡的更优雅。先画眼睛。其实现在 Quest 3它的透视真的是很不错了，感觉好像唔夠墨水咁樣。這個好像墨水會充足很多，變化變了吧？你看，應該是挺準確的。好了，那我畫一個腮葉，然後就要把它加上帽子跟胡子，这种简笔画应该难不到我吧？挺简单的。这里就明显看到有2个凸起来的点点，就没有那么好看了。所以大家不要学我刚刚这个画法，最好就一笔过，然后加上身体跟脚。简笔画已经太久没有画过了，就我觉得拿笔的感觉真的很棒的，就有一个实体的东西拿着，就心里会更踏实一些。再一支铅笔，我发现如果我头看出去的话，它会变没有那么清晰了。还没上色，我觉得都已经有个60分。哇，看到吗？弄了一个虚拟的画框，这样照着。哎呀，挺有成就感的。可以看看它除了画这个简笔画，还有些什么东西可以学啊？那它可以学画一个球，还可以学画一个苹果，哇，画一块布，感觉很难哦。这个学习效果是真的不错的。而且这是在今年的 Meta Presence Platform Hackathon 上拿到奖的应用，但我没有在 Quest 2上试过，黑白的透视观感一定没有彩色的好。而且这种艺术应用如果可以在 Vision Pro 上使用，应该会更加有趣的。目前 Pencil 还在小范围测试阶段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加入这个 Discord 社区拿取测试名额哦。以前大家好流行在手机里养虚拟宠物，如果这只宠物能出现在现实空间里会怎么样呢？ Hello Dot 中文名叫 Hello 花宝，是一款由 Pokemon Go 开发团队 Niantic 开发的 Quest 3应用，在现实中出现一只真实比例的虚拟宠物。这款实验性应用不需要手柄，只需要用手势就可以控制，例如手心朝天，花宝就可以跳到手上，食指往外指，可以指定花宝去特定地方。做一个很摇滚的手势，可以召唤出食物喂它。不过最让我惊喜的是，现实物品可以遮挡虚拟物件，用上了真正的混合现实功能。例如花宝躲在桌底下时，我是看不见它。这个看似很正常的功能，其实是 Quest 3利用了空间扫描的数据，可以准确知道房间里的摆设位置，从而让虚拟物件能做到遮挡的效果。我觉得这款游戏性其实一般，但更多能展示出一些混合现实的可能性，期待后续的更新。有兴趣的玩家可以到 Meta Quest Store 搜索 Hello Dot 自行下载试试哦。其实最近 Vision Pro 也有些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应用可以聊一聊的，例如用手势控制操作的平台跳跃游戏 Crossy Road Castle， 左手竖起大拇指，以左右摇摆控制角色走动方向，右手的食指和拇指捏合角色会跳跃。听起来很简单，其实也有点精细化操作在里面，例如根据左手大拇指摇摆的幅度，角色跑的速度也有不同。
而右手指捏合时间越长，跳跃高度也会更高。这种操作方式确实有点意思，可以给以后的游戏开发多一点思路。另外，游戏画面也挺有趣的，是有 2.5D 的效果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游戏画面是在一个平面窗口里，但部分细节会根据游戏进程而有触屏效果。例如拿到金币时，会飞出窗框外到右上角的统计栏里；击败 BOSS 的时候，巨型 BOSS 会正面飞出来等等。也是目前我觉得 iPad 上的游戏移植到 Vision Pro 上一个很好的思路，开发者可以参考一下的。除了 App 以外，其实 Vision Pro 还有2个被大多数人忽略到的重要功能更新，就是 Spatial Persona 空间角色和 Share Play 同播共享。这2个功能的更新，其实让 Vision Pro 机主们多了一种全新的互动方式。通过同播共享，可以让我们和其他人一起分享看到的内容之余，对方也出现在自己的空间里，而且跟之前的 Persona 不同，空间角色突破了窗框的限制，可以用6自由度的方法出现在眼前。跟 VR 上的虚拟角色不同的地方，除了是只显示大半张脸，而后脑勺是缺失的以外，更重要是我们能够透过表情和动作进行更加有效的沟通。这些微表情和动作是在 VR 上看不到的。这类跨越空间的内容分享，让身处2个物理空间的人可以瞬间感受到对方在身边。虽然在平面视频里看，你可能还是觉得太奇怪，像幽灵一样浮在空中，但实际戴上 Vision Pro 后看，其实并没有觉得诡异，有点像电影《星球大战》里的全息投影，只是建模会更精致一点。我觉得开发者可以把这2个功能好好利用起来，在 Vision Pro 上建立更有沉浸感的体验。说起分身，你有没有发现今天的我有些什么不同呢？其实这期节目的大部分话外音都是由我的 AI 分身读出来的。之前好多人都吐槽过我的视频节目，最大的问题就是口音，说根本不像在说普通话，想让我说回广东话，甚至用 AI 代替我说话。我觉得带有浓烈港普口音做节目，其实问题不大，又不是央视主持人，谁平常说话不带点口音呢？不过既然观众有要求，我也顺应一下，做了个自己的数字分身。这个基本上听不出区别的配音，是我在 B 站出品的剪辑工具 B 剪 Studio 弄的音色定制，只要上传30分钟高质量的录音，就可以生成专属于我自己的音色，而且保留了大部分自己的特征，例如港普口音。我的数字分身现在还未做好，目前只能用这个预设的阳光大男孩顶替。你觉得生成效果怎么样呢？10分满分，你觉得值多少分？语音能跟上口型和动作吗？我第一次听到生成出来的声音时，甚至觉得有点恐怖谷效应。明明我没有说过这段话，但是确实声音是我自己来的。我自愿加入中国工程。音色定制好后使用也很简单，只要自己准备好文字稿，放在对话框里微调整一下，就可以合成出一段以假乱真的声音。而且最重要是，这个音色定制是完全免费的，只要在 B 站上有1000粉丝或以上就可以申请。有需求的朋友可以到这个网址看看哦。基本上我觉得可以成为生产力工具代替我出声了，但是只有声音是不够的。那么视频是不是也可以 AI 生成呢？我的数字分身其实已经在定制了，等弄好后我再做多一期视频节目跟你分享一下吧。以上就是本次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如果有其他补充资料，我会在下方评论区留言。喜欢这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点赞和分享，支持一下姐夫，还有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第一时间接受我的更新通知。姐夫在 B 站以及 YouTube 都有自己的账号哦。这里是茶玩 VR， 一个集愉快体验和硬核战场的 XR 爱好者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